俄乌的前线激战持续，俄军在哈尔科夫地区保持优势，而乌克兰说可能已经是击毁俄军在克里米亚的最后一艘能搭载巡航导弹的军舰。与此同时，德国向乌克兰追加军事援助，并且表示西方不应拖延对乌军援。此外，欧盟重新开始推动对俄罗斯冻结资产的没收计划，而俄方回应指出，欧盟吃多少就要吐出来多少。为争夺哈尔科夫东北部边境城镇沃夫昌斯克，俄乌两军继续展开激战。乌军称仍保有对此镇六成地区的控制权。乌总统泽连斯基21日表示，哈尔科夫地区乌军正不断击退俄军攻势，取得实实在在的战果。乌军同日报告称，他们于19日晚发动了一次远程攻击，击中俄军部署在克里米亚半岛地区的小型导弹舰“奇克隆号”，并称已确认摧毁此舰。俄方暂未对此发表评论。奇克隆号是俄军在这一地区部署的最后一艘有能力搭载巡航导弹的航母。基辅官员表示，乌军由此在黑海掌握了主动权。德国外长贝尔伯克21日突访基辅，并宣布向乌克兰追加约合41亿美元的军事援助，同时呼吁西方盟友继续帮助乌克兰增强防空能力。贝尔伯克指出，此访是由于乌军在哈尔科夫战斗局势急剧恶化，他呼吁西方不要推迟对乌军援，存亡齿寒。西方国家自身的安全和乌克兰紧密相连。乌克兰外长库列巴在与贝尔伯克的联合新闻发布会上表示，希望欧盟加快没收俄罗斯资产的速度。而比利时21日表示，欧盟国家已正式通过一项计划，准备将俄罗斯央行在欧盟被冻结资产用于支持乌克兰防务。根据协议，90%资金将被用于为乌克兰购买武器，剩下10%将以其他方式支持基辅。针对这一消息，一名俄罗斯外交官表示，欧盟此举将产生不可预测的后果，而唯一可以确定的是，欧盟迟早会被迫将盗取的东西归还给俄罗斯。凤凰卫视综合报道。